老吾老以及人之老，幼吾幼以及人之幼，十方法界关怀弱势族群与照顾弱势儿童，以佛教因果轮回培养正确人生观，阐扬伦理孝道，提升社会风气，超越山头，跨越派系，虚弥万法，环绕全球，坚持公平公正包容的立场，以传播正信佛法为己任。十方法界卫士，照你这么说，不是每朵云都像棉花糖了吗？哎，好像是。那你看那朵云像什么？像我的狗狗，每次回家的时候，它都会马上跑过来，然后趴着我一直舔，一直舔，超可爱的。那你看那朵云呢？有没有很眼熟啊？眼熟哎，好像螃蟹哦，不对，像啊，小林姐姐，答对了，真的好像哦。如果那个头再扁一点，就像螃蟹了。哎呀，你这样说，小莲会生气哟。才不会嘞，小林姐姐是我的好朋友，她一定要原谅我。昨天我们一起比赛，我们跑去学校操场。把单杠、荡秋千、溜滑梯全部玩一遍，然后最快玩完跑完圈的人就赢了。呵呵，小文姐姐超好笑的，还差点跌倒。呵呵你呀，总是拉着小莲去做一些乱七八糟的事。我哪有，小莲姐姐玩得很开心啊，而且跑操场是她说的耶。呵呵，她还教我怎么爬那个矮的墙哦。呵呵呵，超好玩的。哎呀，真是受不了你们两个，不要老是做这么危险的事情嘛，万一不小心摔下来怎么办啊？才不会嘞，那个墙那么矮，师傅你太夸张啊。哎呀，真是的，不过你们两个真的是很要好的朋友，有时候吵架，有时候一起大笑，真是怀念呐。师傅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师父只是突然想到一个已经圆寂的好朋友。悟光，你要好好珍惜和小莲的这段友谊呀。我知道，我喜欢小莲姐姐，她一直保护我，等我长大要好好保护她。来，师父跟你说个朋友的故事。贾汉乙是多年的好友，贾学儒以参禅，但并不影响两个人的友谊。有一天，贾慌慌张张地说，我昨天晚上在梦里大哭一场，一定是个不祥之兆，你是学佛的，帮我解梦看看。乙就大笑说，人生本来就像梦一场，你的梦更是虚无缥缈，你又何必当真呢？贾还是很担心，乙就接着说，有人说梦境跟现实是相反的，你既然梦到在大哭，那现实应该会大笑吧。啊，真的吗？那我希望可以梦到吃不到巧克力蛋糕跟布丁，这样的话醒来以后就有巧克力蛋糕跟布丁可以吃了。你哟，要怎么控制梦境呢？后来贾考试上榜，乙去祝贺，贾就说，
你如果肯读书，一定比我还强，可能考得比我好哦。乙说自己不求功名，也不想当大老板，只想自由自在的生活。几天后，乙听了甲的劝，看了几本书，然后对甲说：果然呐，书是应该看的，我一直以为书是写的，原来是硬的。哈哈哈哈，甲听了差点昏倒啊。啊，乙好笨哦，他不知道书是印出来的吗？乙的意思是说，书上的知识不是用书写的文字来了解的，而是要印在心里，用心去吸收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用心哦，好像很难呢，不知道我的心聪不聪明。你哦，后来甲忽然病了，乙整天在他床边照顾，就问你到底得了什么病，我能帮你做什么。甲说，我得了缺钱的病，只要给我钱就会痊愈了。乙愣了一下，然后说，啊，你说什么啊？他不是好朋友吗？他见死不救啊。不是，甲知道乙每天游手好闲，怎么可能会有钱呢？他只是想借机劝他去读书考试赚钱。乙明白以后就装傻了。好好笑啊。但是甲不明白，乙的用意是，就算没有功名，没有钱财，但是知识的宝库就在身边，只要努力修行，顿悟佛法，心里自在了，自然就觉得富有啊。啊，你说什么啊？哎呀，悟光真是的。
张开双手深呼吸，抬抬我的脚来抬抬脚，抬抬我的脚来抬抬脚，蹲蹲我的膝来蹲一蹲，蹲蹲我的膝来蹲一蹲，扭扭我的腰来扭一扭，扭扭我的腰来扭一扭，张开双手深呼吸。五光，你一个人在这里碎碎念的，是在念什么啊？小云姐姐，是你。远远就看见你一个人在这里，嘴里面还念念有词的。你是在跟看不见的人讲话吗？什么看不见的人啊？小云姐姐，你不要笑人家呀。哎呀，五光，这有什么好怕的啦？因为我们这里都会诵经、办法会，自然会吸引看不见的人来亲近佛法啊。我们都会把功德回向给他们，他们啊都会很喜欢的哦。所以，小英姐姐，你的意思是，现在我们旁边都有看不见的人啊？现在当然是没有啦。其实，只要是师父们开始诵经，或是有办一些法会，都会吸引这些看不见的人来听闻佛法哦。寺院道场也不会拒绝这些看不见的人来，可是就算他们想进来也是进不来的。不要说啊，在门口就被四大天王挡住了，如果山门口有石狮子的，他们看见石狮子在门口也会害怕的不敢进来哦。啊，是哦，好可怜呢。没关系啊，他们虽然进不来，但还是可以在围墙外面听师父讲经说法啊。而且啊，你还记得吗？我们办法会都有施食和放焰口，就是要布施给他们，也把功德回向给他们啊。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其实啊，我们只要心存善念，心中自然无所畏惧，也不用去害怕什么啊。那你还没有跟我说你刚刚在念什么啊？我要去打我同学，结果走到一半才发现我忘记带铅笔跟纸，我就想说，虽然我不会画画，可是我要把我要的样子用说的给人家听就好了。这样，这里用红色的，再加一点紫色的。啊，什么啊，悟光？哎呦，你在讲什么？我怎么什么都听不懂啊？没有啦，过几天是王大明的生日，抛开生日 party 有邀请我去参加，师父有答应我说可以去，我就想说去买一个生日礼物送给他，可是我找不到漂亮的盒子可以装。一般书局就有卖那种很漂亮的包装纸啦。哼，我才不要去买那种包装纸呢。我有个同学叫做蔡小周，他很会画画，我要请他帮我设计一个美美的盒子来装我买的生日礼物。可是一般来说啊，重要的是在于里面的生日礼物，包装纸都会被拆得烂烂的吧。所以我就要做得很漂亮啊，让王大明舍不得拆礼物。师父好。你们好啊，在聊什么？聊得这么开心啊？没有啦，师父，我们在聊悟光的包装纸啊。悟光的包装纸？是啊，悟光的同学王大明过几天就要生日了，他说有要办生日 party 啊。悟光有买生日礼物要送给他，现在呢，在说什么要用什么包装纸包装啦。悟光有跟我说了，我有答应他可以去，他的同学过生日很开心，来邀请他去参加聚会，这是正当的娱乐，师父不会反对的。其实王大明的妈妈
有来跟师父请示过了。他说王大明过生日，想请同学来家里玩。王妈妈说很好，他会准备素食料理请大家，有凉拌小黄瓜，用植物油炸的薯条和芋泥饼。听得师父也想去参加呢。嘿，好啊好啊，师父一起去玩，小莲姐姐也一起去嘛。悟光，你去玩就好，师父年纪大了，怕吵闹。是啊，悟光，我还要做功课哎。啊，可是悟光啊，你到底想要做什么盒子啊？啊，对哦，它就是那种美美的盒子，然后我要把礼物装在里面，这样王大明就会舍不得把那个礼物拆得烂烂的。就好像每次我拿到那个包装好漂亮的糖果，我都会舍不得吃。这样是很好啦。可是悟光，如果不拆掉包装，又要怎么拿出礼物呢？就像你如果不拆开包装，又要如何才能吃到糖果嘛？悟光很有心，要帮王大明准备生日礼物，有这个心意就很难得了。我想王大明请你们去玩，并不是真正要收你们的礼物。你如果为了要如何包装那个礼物起了烦恼心，是不是就容易喧宾夺主啊？喧宾夺主是什么意思啊？是什么冰啊？好吃吗？悟光，那是一句成语啦。喧有声音大的意思，客人的声音比主人的声音还要大，比喻啊外来或次要的事物占据了原本或主要事物的位置。像你们这次这么多同学要去参加王大明的生日 party， 一定会很热闹，很有可能玩得比主人王大明更要高兴，说不定啊把他们家的屋顶都掀开了。小云姐姐，你说的太好笑了啦。你们那群同学玩起来又叫又跳的，声音的确很大，有可能真的会把王大明家的屋顶给掀了。可是悟光啊，师父真的很好奇，你到底是准备什么样的礼物要送给王大明啊？还要有漂亮的盒子装。对啊，我也很好奇哎。没有了，花中那天大师兄带我去文具行买我开学要用的东西，我看到一个铅笔盒，好漂亮，上面画了很多小汽车的图案。大师兄说好啊好，不会很多钱，我就买这个铅笔盒要送给王大明。但是我觉得它的包装好丑啊，所以就想要用一个漂亮的盒子来装啊。可是啊，那个铅笔盒外面没有另外的包装吗？或是你可以请店员帮你包装？不然你就另外买包装纸来包啊。我才不要嘞，他们那个文具店自己的包装纸不好看，而且他们卖的我都不喜欢，所以我才想要用另外一个漂亮的盒子装啊。原来是这样啊。那你打算用什么样的盒子来装呢？嘿嘿，我都想好了，我要请大师兄帮我裁木板，然后钉起来，我再请蔡小周帮我画漂亮的图案上去。你大师兄的木工功夫是做得不错。有次啊，师傅的办公桌那个桌角啊忽然断了，还是你大师兄帮师傅钉好的。可是悟光啊，你这样会不会太麻烦了？是啊，又要裁还要画的。从前有一个楚国人，他有一颗漂亮圆滑的珍珠，他打算把这颗珍珠卖出去。为了卖个好价钱，他就动动脑，想要把这颗珍珠啊好好的包装一下。
因为他认为如果有华丽的包装，就更能烘托出珍珠高贵的感觉，就越能吸引想买的人出个理想的价钱。这个楚国人找个上等的木头，请来手艺高超的工匠，为珍珠做了一个盒子。工匠在盒子的外面精雕细刻了许多好看的花纹，还镶上漂亮的金属花边，再用桂花、玫瑰等花香香料把盒子熏得香气扑鼻，看上去闪闪发亮又香味十足，真的是一件精致美丽的工艺品啊。哇，那我应该请这个工匠来帮我做一个盒子。可以啊，乌瓜。哦，那师傅后来呢？他一定把珍珠卖了个好价钱吧。这个楚国人呢，就这样小心翼翼地把珍珠放进盒子里，然后拿到市场上去卖。一到了市场不久，就有许多人围上来看看他手中的盒子，互相讨论，彼此赞叹着这个盒子的美丽与精致。这时候有一个郑国人把盒子拿过来看了很久，脸上露出很喜欢的表情，最后总算出高价将楚国人的盒子买了下来。郑国人付过钱之后转身就离去，可是走没几步他竟然又绕回来。这个楚国人呢，以为郑国人反悔不想买了，只见这个郑国人走到他面前，打开盒子，拿出里面的珍珠还给他说：这盒子里的珍珠是您要送我的吧？真是谢谢您。不过我家里比这颗珍珠还要漂亮的珍珠不知道有多少颗，这颗珍珠我还是还给您吧。但是您这个盒子就真的做得很漂亮很精致，我很喜欢。然后又低着头一边欣赏着木盒子一边往回走去。哎，不对啊，那个楚国人烧卖珍珠的。很好很好，表示悟光有很仔细的在听故事。的确他的重点啊是那一颗珍珠，只是没想到精美的外包装超过了盒内珍珠的价值。郑国人只喜欢木盒而不要珍珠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也是买椟还珠的由来。所以乌光啊，如果你把要送给王大明的铅笔盒包装得太漂亮，有可能啊就像故事里的楚国人一样，为了卖珍珠，结果用一个漂亮的盒子装，变成本末倒置，喧宾夺主了。是啊，悟光，你有这个心值得赞许。不过师父相信王大明看到你送他生日礼物，他就会很高兴了。如果你想要包装漂亮一点，你为什么不直接请你的同学帮你画画就好了呢？嗯，师父这个主意不错哦。而且悟光啊，我可以帮你绑一个漂亮的蝴蝶结哦。哇，太好了，谢谢小莲姐姐。扫地扫心底，心里不扫空扫地，
心里犹如一亩田，烦恼犹如杂草深。